两个，两个来要吗？是，没有吧？太麻利了。啊？哎呀，都还行。没有人养给他的了。什么给他的了？其他的，你的呢？哎呀，买的毛病呢。可以了，那我是直接自己倒上去吗？ 那你倒好了，我拍好了。这是53度。啊。其实就是那个美式咖啡上面加上那个酒是吧？对对对。好嘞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最近某品牌推出的酱香拿铁十分受大家的欢迎，很多朋友疑惑，喝完这个后到底能不能来驾驶机动车，是否属于酒后驾驶机动车？下面我们就来现场实测一下。真的里面有股好浓的酒味。 很像小时候吃的酒心糖，口感很丝滑，有一些酒精的味道在里面。真的有吗？没有。我经过这个实地检验啊，确实检验出来我们这个酱香拿铁里面是含有酒精的。 各位驾驶朋友，在驾驶机动车之前，千万不要饮用任何含有酒精的饮品。